是什么原因让奔驰 GL 美女车主亲自把减震送过来？车子已经在修理厂停了1个星期，一直没有满意的方案，导致无法正常用车。美女马上从口袋掏出手机，在我视频下留言找到我，说车子怕握有异响，过减速带或者过坑时尤为明显，实在太吵闹，让她饱受折磨。男朋友也不愿意坐她的车子，我愿意啊，这种痛苦还是让我承受吧。立马拿出看家本领，拆解减震，分离铝壳，切割大环，取下旧皮囊，取下缓冲胶。缓冲胶磨损严重，导致异响的主要因素。皮囊破洞、漏气的罪魁祸首。现在减震被我拆开了，来看下新旧材料对比，放入减震专用模具，准备扣压皮囊和活塞。扣压力度需要精准把控，确保减震使用过程中不会漏气。扣压完成，认真检查边角位置有没有扣压好。现在清理机芯，要注重细节，然后装上新的顶胶，就可以组装减震了。美女车主对我们这次维修非常满意，我们对减震进行15个压力测试，确保不漏气了，为美女车主节省了2个 W。你们觉得美女车主要怎么感谢我呢？